如果你是因为 Claude Code 的各种卡点被劝退，那么这条视频整理的工具清单能帮你无痛切换和使用 Claude Code。Hello， 各位精神股东们，我是原有点 I 的菜菜。今天我们来聊聊如何从 Cursor 无痛切换使用 Claude Code。Claude Code 已经流行好一段时间了，之前没怎么介绍，一是没太习惯命令行界面的操作，二来当时的 Cursor 还没那么丧心病狂。在认真使用 Claude Code 一段时间后，我觉得它在工程设计上是真牛，这就是为什么在 Cursor、Tray 等工具上也能用 Claude 模型，但只有 Claude Code 能把 Claude 模型的能力榨干。如果你最近实在受不了 Cursor， 但又因为 Claude Code 的各种卡点还在观望，那么这条视频整理的工具清单能帮到你无痛切换到 Claude Code。清单放到视频最后了，有需要的精神股东自取即可。视频分为4个部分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拖拽进度条观看。Claude Code 是让大家既爱又恨的存在，爱是因为它的编程能力实在强，恨是因为官方封号太狠了。如果你能用上原生 Claude Code， 请继续；如果用不上，或者不想为了 Claude Code 专门弄个纯净 IP， 那么首选 Claude Code 加 Kimi K2 模型的方法，正常网络，正常支付，而且不用担心封号。安装方法也很简单，已经知道怎么安装的可以直接跳到卡点2。步骤1，安装 Node.js。如果已经安装，可以跳过这步。不确定的话，可以在终端运行这条指令检查，有返回版本就是已经安装了。步骤2，安装原版 Claude Code。如果已经安装，可以跳过这步。不确定的话，同样可以在终端运行指令检查，有返回版本就是已经安装了。如果你之前登录过正版或者镜像版，输入-logout 退出登录即可。步骤3，申请 Kimi API Key。在申请 API Key 之前，记得要充值，即使你之前有赠送金额，不然后面使用会显示 API 调用失败。步骤4，执行脚本配置 Kimi K2 模型。这个脚本来自 KimiCC 这个开源项目，脚本运行后会提示你输入 API Key， 这时候只需要将步骤3获取的 API Key 输入其中即可。我是之前已经执行过，这里就不展示了。完成后记得关闭终端。如果你是使用 Cursor、Windsurf 或者 VS Code 终端安装的，那就完全退出对应软件。步骤5也是最后一步，在新打开的终端里输入 Claude 指令，如果出现这样的界面，就说明搞定了。当然，如果你不想折腾，又想体验 Claude Code 加 Claude 模型，可以考虑一些镜像站或中转站，但这种属于灰产，官方是会打压的。比如上周几乎所有镜像站的账号都被封了一轮，虽然后面他们的运营者又去买账号了。如果你不是程序员，刚从 Cursor 的图形化界面转到 Claude Code 这种命令行界面，可能会有点懵。比如你要开发一个项目，如果不知道 CD 命令就直接开干，那么后面文件管理会是个大麻烦。又比如你要快速查看项目结构或切换多文件，或者想让文件代码 diff 可视化，只在 Claude Code 里完全做不到。所以最轻松切换的方法，就是在你熟悉的 IDE 如 Cursor、VS Code 等中使用 Claude Code。比如我现在就经常在 Cursor 中使用 Claude Code， 相当于在继承 IDE 原生能力的基础上使用它，整个开发效率会提升不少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安装 Claude Code 官方插件，然后将之前的对话窗口折叠起来，替换成现在的 Claude Code 窗口。命令行界面在交互方式上的陌生，还体现在输入的指令没法直接用鼠标来快速定位。比如你想要快速删除当前输出的全部指令，你是狂按退格键吗？你想快速移动到行首行尾，你是反复点击左右方向键吗？实际上，命令行界面也有自己的一套快捷操作，它背后是一套成熟的交互体系，比如 Redline 库，它提供了强大的行编辑功能。这套机制的核心灵感来自 Emacs 编辑器的操作逻辑，因此也被称为 Emacs 模式。常见的快捷操作，比如 Ctrl 加 W 是删除完整单词， Ctrl 加 A、Ctrl 加 E 是快速跳转行首行尾， Ctrl 加 U、Ctrl 加 K 是删除整行或行尾内容， Ctrl 加 B、Ctrl 加 F 是逐字符移动光标。这些快捷键不仅比鼠标操作更精准，熟悉后还可以通过配置文件自定义，以适应不同用户的习惯。掌握这些技巧后，你在 Claude Code 上的交互效率一定会明显提升。不过，不是所有快捷键都能在 Claude Code 中生效，有为国外开发者整理了一些失效的以及仍然有效的快捷键，有需要的小伙伴可以一步查看。第3个卡点在初学者中比较常见，比如你今天完成了项目的一半，第2天打开 Claude Code 想继续开发，结果发现找不到历史记录，也不知道自己进展如何。又比如以前在 Cursor Client 中可以通过新开对话来实现上下文隔离，但在 Claude Code 一直都是同一个命令行窗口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对于找不到历史对话的问题，可以用 Claudia 这个开源工具。由于前面已经安装了 Claude Code， 这里只需要按照下面这几步去安装即可。首先安装 Bun、Rust 和 Git， 已经安装好的同样跳过，不清楚的话同样可以用下述指令来确认。接着就是按照克隆仓库安装前端依赖，构建应用程序3步走。构建应用的时候注意要用 build 命令而不是 dev 命令，后者只是一次性的，你下次还得再运行一次才能打开。安装成功后，你就能得到这么一个图形用户界面的工具，你可以查看所有项目的历史对话，还可以在这里继续对话。你还可以在这里选择自动创建或者手动创建 checkpoint， 而且你可以看你消耗了多少 token 以及折合多少美金，并且支持从时间、模型、项目进行细分查看。Claudia 还有很多实用的功能，比如管理 Claude.md、创建 agent 等等，大家可以入手之后可以自行探索。对于第2个问题，不知道怎么做上下文隔离，大家可以经常使用 Clear 清空对话。如果想要在当前对话延续前文，
可以用 compact 压缩之前的上下文，并注入当前对话。每个模型都有自己的优势，比如 O3 适合逻辑问题， Gemini 适合架构问题，并且拥有长上下文等等。此前大家使用 Cursor、Windsurf 的便利之处就在于可以随时根据需求切换模型。如果你也想在 Claude Code 中实现多模型切换，让多个模型来共同给你干活，那么 ZenMCP 就是一个很好的工具。ZenMCP 的安装说明看起来挺多挺复杂的，每一步还都提供了不同选项。如果你有选择困难，可以直接按照我的步骤轻松搞定安装。步骤1，去 Open Router 获取 API Key。相比你去一个个服务商，比如 OpenAI、Gemini、Grok 等分别获取， Open Router 可以实现一个 API 访问多个模型。步骤2，用传统的仓库克隆方式安装 MCP。其实我也尝试过它提供的另一种看起来更简单的方法，但一直没成功。步骤3，修改.inv 文件并添加 API Key。克隆完成后，找到.env.example 文件，将你的 API Key 按照对应的服务商填写进去。完成前面3步后，重新启动 Claude Code， 然后用-MCP 指令去确认是否正常连接。连接成功后，你就可以通过提示词主动或被动使用其他模型了。比如你输入使用 Zen 对此代码进行代码审查以解决安全问题， Claude Code 就会自动选择模型进行代码审查。比如这里它选择的是 Claude Sonnet 4，你也可以在提示词中主动提及模型的名称，比如深入分析当前项目，使用 O3 找出其他的逻辑漏洞。这时候它就会根据你的选择调用 O3 模型来执行任务。最后用一张卡片做个简单的总结。以上就是 Claude Code 入门系列的第1期，我们第2期见。